医生你好，孩子没有发烧感冒，也没有接触过敏源，就是咳嗽厉害，尤其是晚上。刚刚查体发现这个孩子的口气比较重，下眼睑呢这里也有一点发青，舌苔呢是黄厚的，也有一些腹胀，这可能是积食了。用中医的话来说呢，就是饮食极滞导致了脾胃功能的失调，进而引发的咳嗽。这类孩子平时呢容易上火、大便干，睡觉呢也不安稳，甚至呢还会磨牙，长期以往呢可能会影响到他的长个长肉。在这里呢，我给你2个建议吧。第一，如果说孩子积食咳嗽比较多，家里可以备一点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，它是儿童专用的止咳药，帮助清热漱肺、消积止咳，适合咳嗽痰多、喉尖痰鸣、口臭、腹胀、食欲差的孩子做调理。另外呢，像平时因为感冒、流感、支原体肺炎、呼吸道感染引起的积食咳嗽的症状呢，也是可以用的。第二个呢，均衡饮食，遵循3分荤7分素的原则，吃易消化的食物，每餐7分饱就可以了。